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介绍的玩具是最近非常火红的一只大象。那这只大象呢，其实操作非常的简单，它适合家里有0到3岁的小孩子去使用及购买。那这边的话，它的材质呢非常的柔顺，不会说让你摸起来非常粗糙，然后会有刺刺的感觉，所以非常适合小 baby 去玩。那这边的话就是底部的放电池的地方以及它的开关。那这个的玩具呢，它需要3号的电池。那这边开关记得开下去，否则你按它的脚是不会有反应的哦。那右边我们从我的右手开始，就是大象的左脚，这边按下去的话呢，它会先有一段英文的躲猫猫对话，然后耳朵会动。那我们只要再按一下按钮的话，就是它如果声音还没有停止的话，你按一下它就会暂停。那再按一下的话，它就会跳下一个曲目或是下一个动作的那个故事。躲猫猫可好玩了。这是中文的躲猫猫模式。我们一起玩好吗？那我一样给它按一下暂停，再换下一首。守株待兔。从前，宋国有个这是故事模式。地里干活，干累了，便坐在树下休息。亡羊补牢。从前有个牧民发现。那大象的右边的话，就是一些音乐的曲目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大概介绍到这边。那这只大象的话呢，它的高度大概30公分左右，所以非常适合让小朋友带出去外面有在车上的话，如果说有吵闹的状况的话，可以安抚小孩子，或者是说小朋友想要睡觉的话，也可以让他抱着睡觉。因为它的，我再次强调，就是说我们有开箱我们才敢卖，它的材质真的是非常的好，而且没有那个塑胶味。因为这个是绒毛玩具的话，有的像材质不好的会有塑胶味，但是这个妈妈有开箱过，是 OK 的哦。